发现 ACE 更新了一个非常重磅的功能，我来赶紧体验一下一个能够跟随着我们的视频画面去进行配乐以及配音效的一个功能 ，crazy， 我无话可说。这里的话，我放了一段我的视频素材啊，然后里面包含了很多的切换的一个镜头。这边它是一个相当于有一个 agent 的一个模式，那例如说它就是我们可以看到整个页面，我们可以把视频给扔进去，然后框选其中的某一段，然后我们去描述，可以根据你的描述去生成对应的一个音乐，相当于去人机共创的一个模式。因为我们知道我们需要去比较精准的卡点的话，那其实现在 AI 还是比较有困难的，因为它需要大量的 token 去理解你的画面才可以。但是这里的话，我们用了一个比较讨巧的一个方式，就是说我们可以用人工的去定义，就是我不是把它完全的交给 AI， 有点像人机共创一样，或者配乐老师的这个思路来去用导演思维去创作一条片子。所以说 not bad, right？ 那我们回到 ACE， 我们来试试看好了。好，那我想说，这里从睁眼开始这一镜，我们去进行一个 agent 的一个创作。觉得我想做一个 soft chill deep house， 就是现在看起来还是一个偏 beta 的一个阶段呢。可以看到右上角，它其实接入了一个 agent 的一个大语言模型，感觉它是可以去根据我的简短描述帮我去进行扩展。然后你看这里还有一个 finalizing video analyze， 所以说它其实也有对于画面的一个思考的一个能力。好，我们可以看到它的整体一个流程，相当于它先分析了我们的视频，然后就是提交了一个生成的一个任务。那我基本上感觉到它应该是有一个画面的一些固定的点位的分析的一个功能，以及对于我们的音乐的任务相对性的一个优化的一个 prompt 的一个优化的一个方式，然后再调用它自己的一个 API 去进行一个生成。可以说整个的逻辑链路非常的完整。对 ，OK， 经过了一段时间的小小的等待，ACE 已经帮我们去生成了一段音乐。我们可以听听看啊。OK， 我会觉得整体的氛围还是挺到位的，而且它整体给我的反馈也是按照我的一个要求，一个 deep house， 还有一个偏chill 一点的那种的偏 Zara 的感觉的东西都是能给到的。那我会觉得这方面的任务它是完成的不错的。其他的类似于 ACE 自带的一个功能，比如说转 MIDI 也好，或者说分离 stem 也好，去测速也好，都是能够去调用的。比如说我们来测试一下生成音效的一个能力好了。我想说是测试一个鱼游泳的一个声音，它能做到吗？还是一样，我框选一段生成音效 Sound Effects for Video Fish。Swim 鱼游泳，不知道行不行啊？测试一下，发送一下。好，在等待的同时，我们来继续阅读一下其他独特的魅力。比如说，它给了我们一些提示，它当然是可以生成音乐以及声效的。描述词里面要带好情绪，还有timing。哇哦，我是可以输入 timing 的，对不对？真的假的？那我一会儿试试看好了。然后还有去 style， 还有 event。然后如果说我什么也不选择的话，它是可以一口气的去生成整个视频的。然后review edit， 还有它其实还是一个 DAW 一个思路，让我们可以去在整个时间线上去进行一个编辑。据他说是，如果说我们都在同样一个 session 里面去跟他聊天的话，整体会更加精准。Wait, what？ 它给我增加了一个水流的一个声音。你看这里的话本来是没有的哟。而且它这里还给我增加了一个切画面的一个声效。OK， 哇哦，
已经变得有点意思了，我觉得已经变得有点意思了。天哪，这些音效点位，它是能读懂画面的，对不对？它在这个睁眼的一瞬间给我增加了一个 transition。OK， 有意思，有意思。哦，这里的话，我可以直接的框选之后，这里会有一个小弹窗，比如说我要什么添加什么层，当然我也可以去直接的去定义，比如说你看这里的话，我可以去加伴奏、加歌曲、加鼓组、加贝斯、加这blah blah blah，以及说什么呢？我可以跟原始的 ACE 的功能去进行一个联动，我可以去接入 AI 人声 ，crazy， 以及说去进行一些音效的一些转换。哦，真的给我们特别多的一个想象力。哎，他后面又读懂了这个画面，你看他又读了一下画面。这里的话，他还给我增加了一个鱼的一个游泳的一个声音。Damn bro， 我输入中文行不行？看起来是可以的。慢慢的往上冒的气泡。OK， 我觉得还可以，还可以，真的还可以。滴滴答答的水滴。Crazy， 太快了，真的生成非常快。哦，我知道了，是不是说我只要没有框选，我没有框选的话，就其实还是原始的生成。但如果我框选了视频的时候，这样的话，让 Agent 去帮忙去读懂我们的画面，去调用它的一个视觉模型去理解画面，这样的话，可能更好的去配合我们的一些音效。然后你看这里底下是我直接生成的音效轨道的话，就是还是原始的那种 sound effects， 就会比较的不精准，正好也对比一下好。你看这里的话，它是自动的帮我去 mapping 到我的时间轴上，我听听看它生成呢。哎，你看到没有？像这里的话，它这里的话就非常精准。它跟着画面来动的，我的理解是它会去读一遍我们的画面，然后把音效给贴到一些关键帧上，它会有一个识别关键帧的一个动作，这样就有点意思了，非常有意思。刚才整个的体验下来，我会觉得它在音效层面上已经是一个非常可用，做 Foley 的老师他的工作效率的一个工具，非常的高效。非常的牛，很兴奋啊，很兴奋！我觉得 ACE 现在走在一条非常正确的一个道路上，期待后续产品的一个迭代。然后这2天我会继续的好好的体验，好好的再感受。如果说有什么新的发现，会及时的分享给大家。OK， 这是 拜拜。